多那接受，多那承受了。但是呢，有个那个脸都多那疼了，容受吃肉，都不少头了，都带崩塌了，容这点，晒崩了，我看那疼了，我能脸多难牛了，牛肉干了，难牛种的点。用的跌了点，是都不等了。该用的跌，这都该用的跌，该用的跌，都崩了，真是崩的。太崩塌个闹死了。啥小崩塌喽？这些要等。功德很大的，要拿去修了，大种，要拿，这要拿呢，我拿疼了，哎，真疼啊！那疼啊，老哥，那疼老哥，这个疼都行了，那疼要没卡带容了呢，容了。那疼，该用的刀，这能帮他疼啊，头上的电啊，这能帮他疼的电了，好难了。那疼老根，都那疼了，但是呢，那骨头也全部散了，还都有这种，都保护手了，这不是呢，都不是呢，都中了谁的丢，没搞对个了，后面了。วันนึงเรื่องนึงเหรียญตัวนานช่วงนออยู่ริทายเขาเหลือเลยจะอยู่ตัวนานเขาเหลือเจ้าดอกรอนอตัวเลยใช่ตัวได้ชุดตัวเลยแล้วท่านสิแต่ก็ให้เราลงติดเตียงโอ้ตัวนานเลยตัวนานเลยใช่ใช่
太急了，怎么了？怎么太急？哦，这怎么了？中国人好难，啊，都是这种，而且这件，但还长了，都比较高了。都比较高了，还可以用熊，还可以多用熊，对到了兄弟们，弄了产出地呢，多来呢，兄弟，然后就拿进来给了嘛，都cả chấp了，家都那种地叫开了，可以用地雕。可以用的还可以还都是小辈的，都那要都挺好的，要的大了都那栽着，都那小辈老栽了都那，开始来了都那真臭，多多了，就那么老大了就那那。老子大了就那，老开了就那，老子大了就那，老子大了，老子大了就那，是开老子的，多少脑呢？多难有什么呢？帮老呢？是问题是多少了帮人？哦，帮着呢。đây hôm nay vô bóng kèn đó nè, mình vô nó nè,还是可以用使用，哦，还多用使用，有勺子，那多那啥多了，可以用的雕，涂色的雕，都不熟。nó rất thú rồi, nó rất thú rồi.